原标题：考古挖出千年前的一顿宴席，宴席保存完好，至今久存菜香千年古墓名扬海外。原因竟是一场饭局，至今久存菜香让我们穿越到1093年辽代的燕赵大地。在今天的张家口一带，一座宏大的陵墓建造完成，这是氏族大家张文藻夫妻的和墓。张家墓之所以有名，并不是因为其宏大的外观，而是因为墓内的一桌饭菜。在墓中的一张桌子上，各种食物琳琅满目，似乎是一场宴会刚刚结束，宾客还没走远，酒还纯，菜还在飘香，千年时光只是一瞬间。难道真的存在所谓的平行世界吗？这座墓被发现也很偶然，1993年芒种，当地农民已开始运水灌溉庄稼，可奇怪的事发生了，浇的水瞬间被吸收的无影无踪。有人到过墓，立即意识到地下一定有古墓。考古人员挖掘后，一处大型的辽代墓葬群横空出世了，展开全文近百件文物重见天日。殉葬品里有大量珍贵的字画、瓷器，还有极具史料价值的壁画，壁画描绘了当时的人民生产生活的场景。在其中的一处木结构的墓室内，摆放着一桌酒菜，所用的餐具都是极其高级的瓷器，应该是贵族家庭才能用得起，证明墓主人生活富裕，居住条件舒适讲究。这座餐室建造的精巧别致，走过十几级台阶，在墓的最里头就是这所餐室，它应该是根据现实世界中的餐厅微缩后设计建造的。之所以说是微缩版的，是因为整个墓室虽然功能齐全，但面积都很小。墓室穹顶式结构，其直径不到3米，墓壁高也不到1米，一个成人是无法站立的。墓室不但有餐室，还有前厅，前厅有虚门，门高也不到1米，张氏的棺椁就摆在前厅。餐室的大桌子上有黄白釉的碗、青花瓷盘、酒壶、勺子和筷子也摆放整齐，筷子涂着黑色的漆，千年后依然细腻光亮，碗里的食物依然可以辨别出栗子、豆子、胡饼、特殊的温度和菌群条件下，虽然有些已腐化，但那些板栗不但形状完好，而且表面还有光泽，似乎岁月也拿它没有办法。墓内还存放有古物，在一只墨绿色的高脚瓶里，还发现了一些千年的葡萄酒，酒液微红，打开瓶后醇香四溢。这桌酒席让现代人对千年前古人的生活也羡慕不已。返回搜狐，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